值得买的婚姻，相爱才是唯一。欢迎观众们收看由东方卫视为您推出的大型婚恋服务节目《谁能百里挑一》。我们节目当中优秀的男女嘉宾依然来自于真爱网、世纪家园以及百合网。在节目播出的同时，我们依然会在屏幕下方进行短信互动以及滚动几家相关网站的相亲信息。哎，我们场上的16个小伙子们都已经准备好了，我们通过摄像机再重新认识一下他们。好，同时还要介绍我和文晓背后的50位亲友团成员，欢迎你们，欢迎你们，还有50位在线观看的男网友，同样感谢各位的关注。好，接下来我们登场的女嘉宾又是谁呢？让我们一起掌声有请。我为了上台跟这几个男嘉宾聊天，我已经等了10几个小时了。我今天心仪的男嘉宾是沈博淳，而且我觉得跟这样子的男生在一起的话，他可能会更多的照顾我。希望今天可以在舞台上牵手成功。主持人好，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各位好，我的名字叫李池，今年29岁，来自于天津，我的职业呢是购物专家，我的爱情宣言呢是爱情就像天津大麻花，你中有我，我中有你，我们永远的在一起。哎呀，哦，您是电视购物的是吧？啊，没错。哎呦，那一定特别擅长推销。对，说实话，一般我在这个电视前都是在推销商品，今天我也给我自己一个机会，然后把我自己推销出去。好，开始吧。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们各位好，感谢收看这一期的谁能百里挑一的特别的购物档的节目当中，当然呢今天依旧是您的购物专家李池，在这里呢真诚的问候所有的朋友们。接下来这一款呢，我觉得说它是商品，不如说呢它真正的是可以伴随你的生活，带给你一生当中的幸福，因为它拥有到的是十大的唯一，并且呢是独一无二的、无可复制的。首先我们来看到它拥有到陪你笑、陪你哭、为你做饭、帮你洗衣服、带得出去、带得回来、替你赚钱、替你花钱、大大咧咧、反应无常。如果你要感兴趣，要问说这个究竟是多少钱呢？我要告诉你，它的价格是无价的。当然，如果他喜欢你的话呢，他就是你的了。最后没有公布订购电话，因为只此一款，特别定制，对，只此一款。好，不错，73票，73票，恭喜你过关了。好，台中再聊。都说一个好的购物专家呢是比较有亲和力的，他的观众才会信任他，没错，买他的单。你能摘下面具让我们见识一下吗？好吧。好，哦，真好。好，3、2、1，请见面。选择一位你最心仪的男嘉宾。哦，电视购物专家挑选了这么一款产品啊。那这样，你还可以再挑选一款产品，坐在这个红椅子上为你说话。张大为吧。张大为，为什么呢？这款商品的哪些特性让你选择它？至少它还挺帅的。嗯，你要替我说话啊！这么多的商品，我先选的是你。女嘉宾展现了自己推销自己的能力，我觉得很棒，非常的一流。所以说，我相信除了我之外，他们也都会帮你说好话的。女嘉宾你好。你好。我看了你这双高跟鞋，鞋后边有两个玫瑰吧？对，应该是。这么别致的高跟鞋，又衬托出这么别致的你。希望你能带走你的这个心仪男嘉宾。我觉得他要是购物专家的话，他顾客缘会非常的好，说话很讨巧。哦，而且他特别适合卖平底锅什么的。对，就是卖平底锅的脸是不是要平？啪，就像砖头拍过一样。我们不要说的那么明白。嗯，你这个衣服因为非常的特别，让我想到一部好莱坞的电影叫《僵尸新娘》。你是中国版的，因为中国版的僵尸一般都是蓝颜色的嘛。然后那是你生前的样子，对。你怎么说话呢？开玩笑，没有。但是我真的觉得你要是上电视的话，作为商品的话，午夜寂寞党都难推销。哎，我就卖10块钱，10块钱你买不了吃亏，10块钱你买不了上当，你不买吗？10块钱一般我们都是当做赠品。我这个非卖品。当然你我特别给你提醒啊，台上除了有14个正品之外，我们台下还有一个次品在等着。听这话老大不乐意了。开玩笑啊，对，仅供选择。但是每个女嘉宾我们会给你一次机会，什么时候发言随时举手告诉我们。好，接下来呢你要向对面的16位男生送出今天的第一颗爱心。送给王正芳。
那要恭喜正方，在三期节目内呢获得了第一颗爱心。好，我们再通过一段 VCR 对女嘉宾再做了解。我叫李池，我是来自于天津的一个女孩，我呢一直都是在做购物专家的工作的。其实购物专家工作呢非常的辛苦，劳动强度也特别的大，所以一般下了班之后呢，我喜欢自己一个人去菜市场，亲自的去砍价。我喜欢那种咔咔咔咔砍价的那种过程，因为呢我从大学的时候就是学的表演嘛，所以几乎当时每个六日吧，然后休息的时候我都会去这个话剧团话剧社呀、去看他们演话剧。我喜欢的另一半呢是在日常生活中呢可以多多的包容我，要比我要成熟一些，当然感情上呢也要更加的专一稳重。以前在电视上呢都是我在推销其他的商品啊，今天我希望在这个舞台上可以把我自己推销出去，可以找到更适合我的他。哎呦，还是一个愿意做表演的人啊，学的是表演。对，我们现场还真有也是学表演的，卜康。我觉得你们二位既然专业学表演的，给我切磋演技。对，展示一下砍价怎么样？去砍价，这个特别好。开始了，欢迎光临。你想看看什么呢？这个领结挺好看的啊。这领结赠品，我卖的是毛衣，先生。毛衣不怎么样嘛。毛衣2013年秋季最新款，周杰伦就穿这个。假？多少钱啊？这个毛衣我们今天是特价698。我觉得698对于您来说不算什么。是不算什么，我一月挣几十万呢，698的无所谓。那您来十来件吧，您看那么多朋友，一人送两件。再说了，您看天儿这么凉了，对吧？您穿的衣服那么单薄，万一要出去感冒了怎么办？父母要是担心了，您说您在外面再工作挣再多的钱还有什么意义呀？这件毛衣对于您来说不算什么，但是您知道那代表的是父母对您的关心。或者你不喜欢的话，买一件送给你爸爸。你看咱一年到头也回不了家几次的，对吧？回去以后呢跟爹也说不了几句话，送爹一份礼物，对吧？要不您买两件吧，行吗？行吧，我买回去送给我爸爸。行，先生，这件这个690领结还有这人，今儿个全都是您的。这个人我就不要了。这个我觉得在这一段里面演的最好的一定是张戴维。整个没有台词，无实物的在那边表演，做一个人偶非常不容易啊。我也是学表演的。不过他真的也在这段当中再次展现了他职业上很专业化的一面，硬是让卜康买两件带回去啊。好，我们还有一些重要资讯，翻开两张扑克牌看一下。李池呢毕业于天津师范大学，学的是表演专业，现在呢是购物专家啊。他说自己啊是购物专家欢乐多，有点小迷糊，从不掉东西，也不记仇，这很好啊。这个个人价值小于天伦之乐。哎，女嘉宾，我觉得购物专家的反应都要非常的快啊，而且你在主持购物频道的时候应该遇到很多这个临场的状况，你通常是怎么解决的？就有一次就我卖那个面包机嘛，因为好多的人就是不太会使用面包机，所以呢我们在节目一开始的时候呢就得先教大家来使用，然后我就先教大家说，来，你看你要是想增加点营养的话呢你就打个鸡蛋。结果我没有想到这个鸡蛋为什么就啪磕了一下，它没有打开，然后我就很尴尬，因为它那个镜头是特写，就一直拍着那个鸡蛋嘛，然后所有的人很安静也不说话，然后现场直播全国人民还都能看见。然后我就接着说，我说你看，如果你要是想吃两个鸡蛋的话呢你就再打一个鸡蛋，然后我就啪，然后又一颗又使劲一掰，结果还是没有开。然后这个时候我就有点着急了，然后我就又说，我说你要是再想增加点一点营养呢，我心想这次必须得开了，再不开的话我这话我自己都接不下去了。然后我就使出来吃奶的劲儿，然后在桌子上啪使劲一磕，使劲一掰，结果真的开了。哦，是个熟鸡蛋啊。我当时就傻了。哎呦，然后我就说，你看这放鸡蛋的时候啊，不管您放几个鸡蛋，千万要放生鸡蛋，别放熟鸡蛋。还挺会圆的。对，关于那个购物专家，我真的是有个很好奇，你可以真实回答我吗？比如说你在节目上碰到你自己觉得这个商品哇太烂了吧，这个对不怎么样，但是你在节目上还要把它推销出去，有没有这样的情况呢？有，
特别的多。那岂不是有点昧着良心感觉？对，那倒不是，因为就是这个商品再不好，它也是有优点的，对吧？就像这个张大为，就他一定是有他的优点的嘛。其实这么半天没替我说话哎。不是，我觉得你回答都很好，我没必要插嘴啊，对不对？嘉宾你好，我看到你第二张牌嘛，哎，我觉得你是一个特别矛盾的人，因为你说你自己是小迷糊，但是从来不掉东西，这是一个什么样子的一个状况呢？小迷糊就是有一次我出差。我就认为说，哎，你看我多有生活经验，多有生活常识，结果我走的时候把电闸就关了。很好，经验。然后呢？一个礼拜回来之后，我忘了冰箱得有电呀。我冰箱里放的肉啊，还有鱼啊、虾呀，全部都臭了。而且我一打开房门的那一瞬间，那屋里那味儿啊，就是，然后地上全部都是烂汤和烂渣子。他说为什么就是从来不掉东西？其实我不是不掉东西。我经常丢东西的，我上个礼拜把身份证丢了，我前几天又把手机丢了。那你还敢说？那你还敢说？就是因为我丢了东西，有的时候我都不知道我丢了。经常我会发现，就是比如说过了一年了、两年了，哇塞，我还有个这个东西啊！哦，原来我丢了它这么久了。姑娘，你这不是丢东西了，你这是丢人了。你对，好，男生们做出今天的第一次选择，准备好，三、二。一，请选择。这真的还是假的？估计你做电视购物的口碑应该也不错，今天至少第一个环节进行得很顺利，至少订货的人很多。是，但是最后能不能付款，这是另外一回事。我们再翻开另外两张扑克牌，了解一些重要资讯。李池谈过两次恋爱，他认为一见钟情抵不过聚少离多啊。他对这个男生呢，现在，哎，身高体重还是有点小要求的。身高除以体重要大于1.56，哦，这是一个指标是吧？比例，对，就是每平方米的这个克重要，就是要比我大，就是不能比我瘦。你的比例是1.56，对，所以你希望他要大于1.5。他喜欢这个梁朝伟型的成熟男人。嗯，哎，女嘉宾，这边。我特别好奇你那个恋爱经验有两次吗？那你说这个聚少离多是不是因为你很忙的关系，还是男方那边的关系呢？对，我上一段的恋情就是跟他就是两个地方嘛，女孩在累的时候啊，或者是下了班的时候啊，生了病的时候，其实挺希望就是男生陪在身边的，但是因为就是总是两地在一起，他没有过多的陪在我身边，我就会觉得还是自己一个人在扛，没有两个人在一起互相扶持的那种感觉，就我特别容易让我放弃。所以在下一段感情你不会考虑异地恋了？也不一定，就是如果我要特别喜欢他，我可以随他而去。嘉宾，我想问一下，你说的一见钟情是你一直都相信一见钟情，还是你之前相信？我之前是一见钟情，那现在呢？现在我觉得还是要了解一下，然后再接触啊，再相爱会比较好。因为我觉得一见钟情可能大家都不了解，一上来仅仅是凭着比如说对方的长相啊、身材呀、外貌和气质呀，但是随着接触之后呢，会发现只是毛衣好看，然后一天到晚拿这个张大为。我很奇怪，为什么你老是说我？就是说你啊，机遇其外，败絮其中。因为一直都没有向着我说话，没有失去你的责任。你把人家坐在红椅子上，你就这么去损他的呀？你替我说话。那我就好好奇，就是那你之前的男朋友他是哪些地方让你一见钟情了？毛衣帅。啊，对，他那天穿的毛衣挺帅的。我就是你前男友。我觉着呀，你跟生活跟工作差距确实挺大的。工作中他目的性特别强，我要给你推销这个东西，就是怎么怎么样，1、2、3、4、5、6、7。但在生活当中，好像要对找一个什么样的人呐、还自己喜欢什么样啊，想的没有那么清晰哈。接下来男生们要进行第二次选择了，在此之前，可以送出今天的第二颗爱心，送给谁？送给赵天博吧。好，接下来各位男生要做出你今天的第二次选择，准备好，三、二。一，请选择。这是开始正式订货了。
哎呦，姑娘，目前订单还不太乐观，但也不错，还是有不少男生为你留牌守候。可以向男生们提出四个要求，不符合你要求的，他们会主动翻牌。好，第一个要求，第一个是不能接受我在日常生活中是迷迷糊糊的这个状态的男生，请翻牌。刚才说了，老丢身份证，对，丢三落四。下一个要求，第二个呢，就是，不能接受我一周会出差两次以上的，就是请翻牌。没问题，下一个要求，没了。那我对你说声恭喜，至少有三位男生是心甘情愿为你留到了现在，你可以回头看一下。哦，二号赵天博，三号王振芳，以及16号戴森，三位男生，请出列。有请三位。来，李池也请上前一步。张大为。我先上去了。我一定。谢谢大为。这个赵天博跟王振芳，你们也挺有意思。我记得百里挑一当中，你好，你们俩曾经为一个女生，也是像今天这样。对，也是发生今天这个情况，没想到又出现了。看起来你们俩这个口味有点相似了。上一次是难兄难弟啊，这次不知道。我先来吧。来，赵天博。你好，女嘉宾，我叫赵天博，我目前是一家奢侈品店店长。你从事的是销售行业，那我也从事销售行业。首先，我特别欣赏你这个人的能力，而且我特别喜欢短发的女孩，因为我知道短发打理起来会比长发困难很多嘛。所以我觉得你说你平时是个迷糊人，但是我觉得不，我可能因为你做电视购物的嘛，你要很细心的去了解每一个牌子，包括它的优点、缺点、利与弊，然后观众喜欢的地方。所以说我觉得你在生活中还是一个细心的人。我家里边所有的哥哥姐姐也都步入婚姻的殿堂了，我家里边就我自己嘛，所以说我想你能给我这次机会。我先问一下，赵天博多大岁数？对，你多大了？我27。他比你大两岁。你是哪的人？我是大连人，但我在北京工作目前。离你的工作的地方还不远啊。好，赵天博大今天如果能牵手成功的话，他一方面找到了自己的一个恋人，另外一方面呢，也给他目前销售压力很大的奢侈品店呢找了一个著名的这个对推销者，金牌销售，金牌销售员。对，而且你想，我们在全国开了五家店吗？你可以五家店任何一个店飞都可以，没问题。其实我要跟你好了，我还得飞来飞去的，是吧？没有，你不想飞的话，你想在哪里都可以，有五个选择。好，我们也给另外两位一个公平的机会。来，王振芳。好的，那我是不是从你的能力方面被你吸引的？虽然你总是出差，但是我相信你在不出差的时候是一个非常顾家的女孩，是吗？是。然后我现在在唐山，然后在做主持的工作。我相信你要是来了呢，咱们可以成为很好的情侣搭档啊。可以好好的考虑一下。我们也替姑娘再问你一下，这个王振芳今年多大岁数？对，你多大了？今年26。哎呦，比他小三岁。戴森，你好，李嘉宾。然后从你一上来，刚开始你展示你那个四个优点的时候，我一一记下来。然后我觉得你的这个特质很打动我，因为我是搞明星形象定制的，然后我对美好的事物呢特别感兴趣。然后首先你这个外在形象很打动我，然后你内在的那些一系列的优点都特别让我心动。你刚刚讲29岁对吗？然后我是35岁，那我从年龄上来讲的话，我觉得我应该跟你还差不多。然后呢不过刚上来过后呢，我就没有自信啊，我在想他们都很帅啊，你看高富帅的，那可能从外在形象第一这个特点来讲的话，我肯定不够高不够帅，但是我想在接触生活当中来讲的话，我想我能给到你的东西可能是别人男人给不到的。其实能不能给得到都是要看以后，其实现在说我觉得都是一句空话。真好，这姑娘留了足够的余地
啊，让自己来进行判断跟选择。经常货比三家嘛，哎，知道哪个是什么水深什么水浅。那好吧，你选择吧。很好。五十，我现在选择吗？你可以在三位当中选择你中意的那位，牵着他的手，幸福甜蜜的离开舞台。我想先说两句。好。我想问一下，你们两个人，你们知道自己真正的想要的是什么吗？我觉得在刚才的接触过程中，包括谈话过程中，我觉得你们更多的好像两个人在较劲儿一样。我觉得你们不是说真心的是喜欢我，而是好像是像两个小孩子就是在抢一个玩具一样，更多的是想赢过对方，想争什么的事。不好意思，拒绝了两位。哎呦，那很遗憾，赵天博跟王振芳，你们二位没有机会了。谢谢你们两个人，很谢谢你们能支持我。那么站在你面前还有一位，是他吗？刚才其实我也说了，我对于选择另一半来说挺谨慎的，至少要有感觉。我觉得你对于我来说，我觉得你更像是好像在电视上跟我一起搭档卖表的那个人。看出来了，真的是侯总化了妆来的。这谢谢你，侯师范。好，谢谢谢谢。好，谢谢戴森。拒绝了三位向你表白的男士。对，看样子你知道自己想要什么。对，但是你也知道啊，你拒绝这三个人就意味着其实你已经给自己的留下的余地跟机会越来越少了。你所选择的这个人他并没有给你留牌哦。是，你觉得你和他的交流还会有多大成功的把握？评估一下风险。我觉得我既然坐着四个半小时的动车过来了，这么远从北京专门过来，而且迷迷糊糊的，周围好多朋友又怕我把人都丢了，我来就是想试一试。我想试一试向他表白。对，好，给你加油。有请出这位十五号沈博纯。一直在关注谁能百里挑一，也关注你很久了，觉得你的成熟，你的稳重，包括你对爱情的执着，让我特别心动。我觉得跟你在一起有一种家的温暖。今天说实话，对于一个女孩来说，站在这儿全国的人都可以看到我向你表白，我觉得是一个挺需要勇气的事情的。其实到目前为止你没有给我留灯，我也觉得我胜算的几率已经不是很大了，但是我还是希望你能给我一次机会。其实从女嘉宾今天一开始表演你的就是所谓购物专家这个专场，其实我觉得是挺引人注意的。那后面没有关注你的原因，其实是在于一个很关键的一个点，就是说你所谓的小迷糊。那因为我后来听到的基本上是你对于生活上的迷糊其实是蛮大的。那因为我本身自己也是创业，其实我平常时间也蛮忙的，那我会希望我不在我的另外一半身边的时候，我另外一半是可以很独立很独立的，可以不用让我担心。可是我感觉如果有一天我们交往的话，我觉得我可能随时要担心你，比如说就像你讲的坐动车你有没有坐错地方，我随时要挂心在你的身上，我没有办法完全的去 focus 在我的工作上，这是后续我没有持续关注你也是我翻牌的原因。我其实还有一个礼物，其实我平常的时候有很多的爱好，但是我从小到大最大的一个爱好就是画画。这张画呢，是我特意为了这一次，为了你而画的。
其实也想告诉你，如果今天你选择拒绝我了，我将把这一幅画送给你，它就代表的是你看到的背影的我。那么如果你要是接受我的话呢，我将会给他画好多好多的画，画我们两个人在一起的画。那这样，姑娘，你只需要把你的礼物放在手里，看看沈博淳你是否愿意当场接下他这幅画，或者说不。但是当你说不的时候，其实你等于说愿意和这个女生牵手离开。女生很下功夫啊。谢谢你的话。接受这幅画。谢谢沈博淳，他已经做出了他自己的决定。来，二位握手，告别吧。很遗憾，只能看到你一个人独自离开的背影了，李迟。我们还要送给你一张2014年初共舞台 ET 剧场《百里挑一》的舞台剧版，希望你到时候去观赏一下。好，再见了，李迟。谢谢。